各位观众，我们来到我们这个探险的环节。哦，看到了，我们头上都是丝瓜。哎，要三指开的才能够摘。三指开，对对对。什么意思？三指开。一整罐都被你喝掉。哎，你不能抢，不要抢，不要抢。我的树被丢掉，树被丢，我赶快管，赶快管，赶快管。哦。他想连瓶子都抢过去，你知道吗？全台湾啊，总共有7000间牙医诊所，其中的1/3集中在双北市，城乡的这些医疗资源差距是非常非常大的。做一个活动的加水气，安尼你食物件会较轻松啦，都会使食较甜的物件，啊，食物件嘛要较食辣，好不？如果没有你，无法沟通。那就好，幸好我派上用场。来哦来哦，农产品哦，在地小农产品哦。买了绝对不会后悔。来这边有在地的丝瓜哦。船还没来，参观一下了哈，参观一下三分钟了啦。在地小农的农产品哦，还有酪农有这个鲜奶，鲜奶可以喝，一瓶才75。姐姐平常家里有在做饭吗？这个丝瓜很特别的哦，带不回去。我们去旁边开一个小会好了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我们后面那边呢，有些东西都跑不动了。我是希望是说，可以让别人知道为什么所谓的这边投射的丝瓜跟一般的不一样。我觉得要吃才知道。过来比胖姐嘛好哈，来比一下猪鼻的嘛好哈。清汤两箱，感谢阿妈，我成功了，我成功把丝瓜卖出去了。